那来关心，经济部长王美花今天出席颁奖活动，那外界相当的关心她520之后的动向。那传出呢，她不会继续留在经济部，而是转任国发会主委或者是政务委员。对此，带来听到经济部长王美花的稍早回应。每天做好现在的工作，那因为经济部的工作非常重要，所以以我一个担任40几年的公务员，那我想的就是怎么做好每天的工作。而现在呢，中东爆发战事，外界相当的担心会不会造成国际的油价又上涨，使得这个全球性的通货膨胀再度的发生，那冲击到国内的物价。对此，经济部长王美华稍早也有最新的说明。战争之后的第一时间，部里面就这个成立了这个相关的紧急通报机制。那在这个部分呢，因为欧美还在放假，那现在才是礼拜一的时间，所以在假日的时间相关的油价有上升一点点。不过从这个相关的国际讯息看起来，因为伊朗马上就宣布说他就是这一波了，不会再进一步。那我觉得伊朗这样的宣布呢，会有助于中东情势以及整个国际的物价的稳定。我想这个部分我们是要再观察，但是目前看起来的局势看起来是有这样的一个收敛的情形。好，可以听到王美花表示说，依照伊朗目前的行动来看，暂时呢是还不会对油价还有物价造成太多的影响，但是呢经济部也成立了紧急的通报机制来因应后续的影响。